你说哈哈哈，说哈哈哈。公公睡觉怎么睡？这样睡啊？那咳嗽。那你说哈哈哈，下一个，装可爱。我刚给他那个吃，然后要表演一下他的吃。对呀，那现在猛。头发在哪里？他有时候会不想吃。斗仔在哪里？斗仔。想吃的时候就这样猛吃。你看，好像二分了一样，你看这样塞，你看，整块。